哎，我明天好像有任务在身啊，兄弟，我们来游戏 QQ 游戏大厅的火拼 QQ 堂啊！不是，我玩那个会蓝屏电脑，怎么可能？你再试一遍，互相打手冲啊？开玩笑的，那个是之前观众的一个名字，互相打手冲，假的假的，之前有打手冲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那是之前观众的一个名字，不用太在意。打手冲是什么意思啊，兄弟？我也不知道，他们说的，别人起的名字，你要不问那个本人好了。不是，打手冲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呀，兄弟，你问那个本人，你问我没用。感谢让天半子严君哲送的飞机，感谢感谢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就是哦哦 哦, 哦，他们说是那个手，就是、这个游戏是吧？对，就是英雄联盟这个游戏是吧？不是哦，我懂了，就是那个手，就是首次充钱，手充。但是为什么要打呢？那个充钱就行了，那个就叫手充啊。不知道，可能就是有些专业的名词吧。就是他们说是英雄联盟啊，不知道，就是英雄联盟这个游戏啊，是这样子的。我不太懂，我也不懂，我懂的话我也不会问了。其实，你别问。哦，他们说是那个玩英勇投弹手，你玩一局，我玩一局。英勇投弹手吗？对，看谁先那个。哦，是这个英雄吗？嗯。怪不得小虎玩的这么好。对，主要我感觉买那个英雄前期太阳痿了，要发育好久啊。我最近看读音笔一直在玩那英雄，对，全是。但最近看他感觉人整个人消，就是很消瘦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对，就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这个英雄玩多了吧，我觉得。对，全是手冲哥，顶不住啊。但是讲道理，小虎那样子不像吧？但也不好说。挺像的，挺像的，他面相就像，面相就像手冲哥，就是。看上去可以看出一个人到底玩飞机玩的厉不厉害是吧？对，可以的可以的，真的可以的。对，我懂了，这个真的可以的。兄弟，真的，我你说，我看的那个读音笔就是他们比赛嘛，因为他们不是最近一直在赢嘛，然后我就看了他们比赛，看他好像很消瘦的样子，他一直很瘦，真的，别搞了。感谢七月严君泽和姿态的皮燕子，还有严君泽含不下姿态的屌的血瓶，还有无缘无分 Fury 的三，兄弟你他妈在假念吧。我骗你干嘛呀，兄弟，我这全有记录的。啊？哦，还有冰镜和大脸节的礼盒，感谢感谢。不是，我这真有记录的，你来，我现在拍给你看。我不看嘞。严君泽含不下姿态的屌血瓶一个。你滚。他起的，你让我滚，你这是不是没道理？我让你滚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是不是没道理？别人起的名字，就是、你让我滚，这么没道理，就是没这么没道理。什么好打前爵？酒桶啊？还有吗？想起来没？想起那把前爵没？你跟我说酒桶啊？承认吧？那我就选了酒桶啊。想我？承认吧？你就是想我。啊？感谢姿态把严君泽干脱肛的魔法术。我跟你们讲啊，你们这些人啊，真的有空就多灌一下那种不宜身体健康的丸子。对，总有一天你会发现姿态被我包住的视频。对。我会上传上去的，你们注意收藏。干脱肛，我操，兄弟，我顶不住了，这个名字，我操。
受不了了。不行，这个地方越来越肮脏了，我感觉到了。请你们对。兄弟们，点播订阅，我给你们出一下910刘先生，姿态把刘先生把严先生干脱肛。兄弟们，点播订阅，请你们把网址收藏好，真的，总有一天他会出事的。对，就是刘姿态，然后刘志豪，你必着兄弟，你必着。